your money. You destroyed your dreams when you stopped believing in me. There are two sides to Sam Lee. Hi, I'm Sam. I'd like to introduce you to my girlfriend. We all know who I'm talking about right here. It's Bitcoin. 各位亲爱的观众老爷们，大家好，这里是加密阿尔法，又到了每周一期的科普分享环节。今天分享的内容是如何利用手上的工具，学会分析加密货币市场数据和走势，帮助各位在加密货币市场当中做出明智的投资决策，降低风险，获得更高的收益。You inherited a mess, and you said that the other I've only night. been here, Gina, But for are you expecting a recession this year? I hate to predict things like that. There is a period of 我给大家拆解一下视频当中提到的部分重要内容。由于美国总统特朗普拒绝排除贸易政策导致经济衰退的可能性，投资者对经济感到担忧，股市在周一进行暴跌。特朗普在周日的福克斯新闻节目当中表示，我们正在进行一项非常重大的工作，正在将财富带回美国，这是一个伟大的目标，当然这需要一些时间，但我们相信最终会获得成功。但当被问及预测经济衰退即将到来时，特朗普回答道，我不喜欢预测这样的事情。他补充道，我们会有一些动荡，但对此我们可以进行接受。我们将视线转移到比特币日线图。日线图从日线级别来看呢，我们还是发现比特币走势还算不错，因为它总算是来到了前面这一带的低点，希望它跌破之后呢，有一点要收回来的迹象。而且你看到这个日线级别是不是要收成一根看涨昆末呢？那昨天是这样一根阴线，对不对？那如果说今天的日线级别最后收成这个样子，那我会说它是一个比较强势的显现。而且我们昨天给大家演示的是比特币这边的期货，我们可以看到比特币期货这边呢是有一个缺口，这个缺口呢是往下面把前面的低点跌破了之后给它补上了呢，现在又反弹。而且期货这边你可以去留意一下，这边呢其实也是有一段小缺口的，那有没有可能会来补一下这样一带的缺口？那如果说今天最后这一个日线级别也是收成一根看涨的吞没 K 线，那我会觉得不管是合约图还是期货图都会是一个比较强势的所在。而且我们可以看一下原先这样的一些缺口，比如说在进行盘整的时候，那这里有个缺口，对不对？我可以稍微给你画的清晰一点啊。你可以看到这个缺口呢是往下来，补足了之后就出现了很大的上涨，而且在这个补缺口之前呢，它也可以说是这边的盘整，把这一带的低点，把前面这一带所有的低点全部跌破之后呢，根据缺口然后涨上来。那这个呢是以往的案例，再往前看呢好像也是这样。我们可以看到原先在15000、16000这一带往上面涨有一个缺口，它也是把前面的低点出现跌破之后呢补足这一个缺口，然后呢就会出现上涨。所以呢这个并不是第一次出现这样的情况。来到这边的时候呢，我们会留意这样一个缺口，如果说在缺口附近还有相应的价格行为呢，那就尤其值得我们重视。我们并不是说只要有缺口就需要在这边挂单去赌它一定会反转，未必是这样。但是呢，作为一个确定因素来说呢，来到这个缺口附近，我们真的应该去留意它这些小的级别，它到底正在做什么。我们还是来到合约这一边看一下1小时级别到底在做什么。那这个呢是比特币1小时级别合约图，我们可以看到前面的低点在这里，我们把它画出来之后呢，会发现昨天呢先是往下面跌了一下，然后收了回来，那我会觉得这是一个值得留意的信号。接着呢它又继续往下跌，那这个呢是我们经常会见到的，甚至说如果你在这边做多了，它可能会把前面的低点再猎杀一次，再往上面反转。那这就目前来说的话，我们看到的是这样一小段，那要是出现了市场框架的转变，我们给大家看一看。那这个呢是放大之后的1小时级别，我们可以看到它一直在下跌，高点低点的时候呢都在跌低，对不对？那这个呢是这边往上涨创出了更高的高点，那高点呢是对比哪个来说呢？对比前面这一带，你可以看到这是一个高点了，对不对？然后呢创出了更高的高点，那么有可能往下跌，然后呢创出一个更高的低点。那我们来看一下 0.08、0.06 有没有到呢？其实值呢好像还是差那么一点点的，所以我们就非常留意的是前面这两个低点有没有可能再给它来一次。而且呢我们可以看到前面这一带呢是有一根看档的阳线给它拉上去，那你会觉得这一边呢是有1小时级别的需求区，那么任何时候再往下面跌到前面这个低点出现跌破，然后来测试这个需求区，然后再重新涨上来，我会认为这一带呢你可以去尝试一下。虽然说现在美股的状态不是很好，
而且今天呢仍然是继续下跌，你仍然可以看到一直在往下跌，但比特币这边呢好像还行啊，对吧？你可以看到这边的下跌呢是有 1.15 个点，但是呢比特币这边今天却是一根阳线啊，侧面也表明比特币这边是不是跌到位了呢？确实这个位置不太应该适合去追空了。那么相对来说的话，比特币今天呢是比美股要强势的，所以呢1个小时级别就是非常值得留意。有没有可能继续往下跌呢？来测试这样一根大阳线的需求区。如果有它出现这种跌或价格收回来的行为呢，我相信部分观众老爷的话一定心里有答案了，这里的时候你应该更多的会选择做多而不是做空。这就不得不引出我们今天的主角 CoinGlass 全面解析加密货币市场数据分析平台交易者的链上透视镜。那么平台的定位是专门为加密货币交易者设计的链上数据加衍生品市场分析平台，主打期货持仓量、爆仓数据、链上指标如 MV、RV 等专业工具，其数据颠覆比特币、ETH 等主流币种以及任意一种山寨币，被广泛应用于判断市场情绪、识别主力动向和潜在的风险。其主要功能、核心特色分别是期货市场监控，这是它的核心王牌，全平台持仓聚合，整合了币安、OKX、Bybit 等20家交易所期货数据实时显示。实时显示的话是多空持仓的比率、爆仓热力图和资金费率异常波动。你可以把它理解成为，如果比特币价格接近于某密集爆仓区，如 7.2 万美元，平台会标记该区域为高风险区，提示短线交易或者是警惕插针。链上数据 MV、RV、NUPL 等。我相信很多观众老爷和我一样都不知道 MV、RV 比例是什么，我们这边的话给大家进行一下科普。它是一种流行的链上比特币指标，它将比特币的市场价值与实现的价值进行比较，以评估市场状况和投资者的行为。这也是为什么恐惧和贪婪指数的由来啊。那么较高的这个数值会表明比特币被高估，市场价格远远超出持有者支付的价格，通常表明贪婪和潜在的顶部。如果这个值较低的话，表明估值过低，市场价格远低于实际价值，暗示恐慌或者是买入的机会。那这个恐惧和贪婪指数呢，对我们来说其实是非常非常重要的。那我们这边的话给大家进行一下解读啊，加密市场的市场行为其实是非常情绪化的。当市场上涨时，人们过于贪婪，产生害怕错过的情绪；那当市场下跌时，会以不明智，也就是不理智的反应出售他们的加密货币，借助恐惧和贪婪指数，尽可能使你摆脱自身的情感因素。这也是为什么可以选择我们 C7 Pro 更单的原因啊，因为我们全是 AI 机器人来进行操控的，没有任何情感色彩，可以享受到极致的交易体验。那什么是 NUPL 呢？为什么 NUPL 是一个游戏规则的改变者？它是根据市值增长和获利回吐之间的平衡。当市值超过利润红带时，那么它标志着市场过热，通常由贪婪推动，使其成为战略投资者抛售的主要窗口。与此同时呢，较低的 NUPL 水平可能会表示恐惧或者低估，暗示买入的机会。3. 期权数据分析，那么这是专业版的功能，需要你开通 Pro。反映出市场的情绪，看跌看涨，期权比率，最大痛点价格。4. 山寨币数据覆盖，支持 Solana、Doge、BNB 等热门币种链上数据和期货指标，那么适合广大的交易者。适用的人群呢也非常简单： 1. 短线的交易者，利用爆仓热力图预判短期价格波动，抓插针的行情。2. 长线投资者，通过 MV、RV、NUPL 等指标识别牛熊周期。3. 内容创造者，数据可视化图表可以截图，直接用于视频分析，提升内容的专业度，那也就是今天我运用过来的。当然需要结合一下 Trending Video。很多现任观众老爷刚入币圈没多久，在这里我为大家提供了入圈必备工具，使用下方链接即可轻松注册币安、OKX、Bitget、Get.io 主流交易所。作为新人注册，不仅可以享受到各大交易所带来的新人福利，还可以使用我们的永续专属手续费减免折扣，赶紧注册起来，成为币圈的一员。另外，在每一期视频当中，下方链接的话都会体现，你可以同时看到我们的跟单链接，利用手上闲置的资金为自己带来收益最大化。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所有内容，非常感谢各位观众老爷的收看，我们下期视频再见。